咳嗽啊，打喷嚏啊，我看到现在看到那个台风那个旋物在旋转的，这个旋转是费力的旋转引起的啊，在那个在逆时针旋转的，逆时针旋转的时候可以是让那个温度啊，气温下降，让气温下降，让气温下降，人家多穿点衣服啊，然后啊，这个台风啊，白海豚呢，靠近浙江沿岸快要到的时候，突然一下子啊，会由原来的逆时针旋转变成了顺时针旋转的，从那个卫星图上啊，将要啊未来啊，它会让由逆时针变成顺时针方向，然后呢，它就从台湾海峡往南边走了往南边走了。走的时候是顺时针方向，走过了一个，然后热浪滚滚的，热浪滚滚的，开始热了，一下子就，卷出来的变热了，卷出来变热，然后到了那个广东登陆这一切全部由外星人，策划和控制的，能不能解决？当然可能解决了，外星人有目的的，你把他要的目的给他解决了，就台风就解除了，就这么一个问题嘛。所以你要搞得明白才行了，要知道意图才行了，外星的意图是什么？怎么按照他要求去做那么就这个问题就解决了，好，好，再见，